我等了三年，就是要等一个机会，我要争一口气。不是做给别人看，是做给自己看。男人，牛逼，牛逼！快，字幕可以过来。所以这次久别重逢的见面，我只是希望在场所有的人都可以开心快乐，永远不要陷入到悲伤的情绪当中去，因为悲伤的情绪就像个漩涡，它会吞噬我们。不要流泪，我们开开心心的一起走下去不好吗？没有人会把你们的梦想拱手送给你，所有的一切都是要靠自己去争取。我们要加油！好！看了字幕。我操！接下来这首歌是一首《鲜花过水》。是还没有新专辑，还没有上一首歌，所有在现场的朋友都是第一次听啊，是一首情歌。我一直觉得爱是生命当中永恒的主题，一段美好的感情会让两个人成熟，共同成长。就算有遗憾，不得不分开的时候呢，就好好说再见。所以呢，说再见，大家，我希望大家喜欢我和感受到的能量是开心和快乐。一旦你们觉得不快乐了，或者是不开心了，不会，最好你们不会。那下面就来听这一首啊、非常温柔的情歌。Moonlight.